可能火柴在我们眼中已经不常见了，但就是这么一个过时的东西，却成为老外最佳的实验品。只见这个小伙准备了火柴颗粒，此后他就来到室外挖了一个洞，能够看出老外非常的谨慎，用火柴做了一个很长的引线，点燃以后，里面的火柴颗粒一下子就喷了出来，场面别提有多壮观了。准备来一些火柴，把它粘在一个指尖陀螺上，此时旋转起来的周围蓝色也都变成了一个圆圈，看起来非常漂亮。神奇的是，当火柴转起来的时候，火柴并不能够被点燃，最终点燃以后的火焰在黑暗当中显得格外漂亮。小伙将一根根的火柴用胶水粘起来，很快就用火柴搭建了一个鸡窝，紧接着就把一只鸡进行处理，在上面撒上各种调料进行抹匀，放在鸡窝里点燃以后，这美味的烤鸡就出炉了。甚至还有一些不少的动手达人把火柴制作成各种的形状。只见这个小伙又在拿着火柴进行拼接，为了更加容易的做出它的形状，甚至提前做了一个铁丝进行固定。满满的这些火柴也充满了铁丝的周围。随后映入眼帘的就是用火柴打造而成的红色小猫咪，看上去真的是惟妙惟肖，而且它的眼睛和鼻子还采用了不同的颜色。点燃以后，一瞬间就充满了它的全身，猫咪一下子也从红色变成了黑色。